姨姑娘，冯天意呢？陛下不在。 我去给你倒杯水吧。不用，看不出来，我快死了吗？那我去把凤天意找来。你把他找来，我便不会死了吗？不过死又有什么可怕？做人本来就是飞蛾扑火，转瞬即逝。 可我觉得，其实做人本可以开开心心的。都说人之将死，其言已善，你过来。 从小就被点了一颗手针上，若非出家，是不会凭空消失的。而我的早就没了。你什么意思？你还不明白吗？薛家上下几百口人，都被屠了个干净，为何只有我，还在这凉月居安然无恙？你是说？ 我才是凤天意的女人，就算你们以后在一起，她心里也一定会记得我。我还有一个秘密要告诉你。不可能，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，你还不相信吗？ 记得我以前跟你说过，我薛飞说一生骄傲，从不说假话。对，就是这个表情，我就喜欢你这个表情。不会的。 丫头，我知道你也没别的地方可去。你这是干什么？我们不能再误会下去了。王天天说的话全是…… 我终于知道你的秘密了。 太好了，终于飞起来了！哎呀，哎，林姐姐，你回来了！你真的回来了！哎，林姐姐，你看。
尺素治好了，它又可以飞了。林姐姐，那个盒子你带回来了吗？我现在没有心情说这些了，婉珍，我想一个人待会儿。 林姐姐，发生什么事情了吗？你怎么了？那，我出去给你找点吃的吧。芷苏，现在我也只能同你说说话。 这个时候特别想回到以前那种无忧无虑的日子，可谁知道以前一个自己那么讨厌的人，突然之间就变成了自己最舍不得的人。 该怎么办呀？我该不该相信他？芷素，你要去哪儿啊？ 易福林又走了，皇叔，你说是不是我以前太过肆意妄为，所以老天派了易福林来收拾我？是吗？难道你就没有一点过错？我还真的是冤枉，我本来都打算跟他解释我那天说错的话，可他却…… 我终于知道你的秘密了。你是要把这个秘密告诉他吗？皇叔觉得不妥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你的皇位岂不是握在了他的手中？调整好你的心情，去做你该做之事。 花神两配，阴配指向的是星流花神的脱身，而阳配指向的是星流花神命中注定的灾星。你要找到阳配所指示的那个人，杀了他。这样的话，你和灵儿或许还有机会。尺素。
参见陛下，郡主请陛下去凉月居一叙。谢谢你还愿意送我最后一程。今天是初八，以前每个月初八我都会为你跳一遍藤鸾，把这支舞叫做藤鸾，等你20岁展翼里过了，我们一起跳舞，一起飞。身里的那种光都不一样，我明明知道，但我不愿意去相信，也不能去相信，因为我是雪飞霜啊，南雨都的飞霜郡主，怎么能轻易认输呢？可是，一朝差错，满盘皆输，再也回不去了。别这么想，别说了。不，
你让我说，高高在上的郡主又如何呢？我为了爱你，做了好多错事，但是我也不想这样做，我也讨厌这样的自己，我愧对薛家。别这么说，你薛飞霜根本不愧对任何人。一切都回不去了。胡说些什么呀？在我心里，你永远是南玉都最美的飞霜郡主。飞霜，飞霜，来人！陛下，传令下去，即日起，南玉都郡主薛飞霜追封为飞霜公主。是。